哒哒哒哒当。大家好，我是猫总，今天为大家带来《X 战警：天启》，作为猫总《X 战警》系列视频的收官之作。好了，我们开始说电影。电影一开始，画面来到公元前3600年的埃及，巨大的金字塔前，埃及人民都在跪拜一个一身金装、包得像个粽子一样的神明。这个人是谁呢？他是地球上诞生的第一个变种人恩沙巴努尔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天启。此时的世界由天启统治，手下的四骑士是他的得力助手。那么天启凭什么被人类奉为神明呢？主要是因为他掌握了一种黑科技，可以把自己的意识转移到别的变种人身上，在他人的肉体中重生，并继承其变种能力。这样，天启就在千百次轮回中积累了千百种能力。画面中，天启正在准备自己的下一次轮回，但他没有想到的是，有统治的地方就有反抗。原本已经准备就绪的轮回仪式被反抗者破坏，金字塔崩塌，多亏了四骑士拼死保护，天启才没有被压死，而是在金字塔底沉睡过去。画面来到1983年，也就是被重置的1973年之后的第10年。历史课上，年轻的朵尔龙能力刚刚觉醒，眼睛好像是非常刺挠，所以不停地卡嘛眼睛。碰巧和一个女同学目光相对，但很不巧的是，女同学的对象坐在他俩中间，就问朵尔龙：“你是不是跟我对象飞眼了？”朵尔龙说：“拉倒吧，她长得漂亮点，我飞个眼也值。她长得比你还难看呢。”男同学一下就不乐意了，啥意思啊？一句话骂俩人是吧？这属于一语双关不？由于眼睛非常难受，所以朵尔龙来到厕所，男同学追了出来要揍他，但是朵尔龙一睁眼他就被射了出去。画面转到东柏林，魔形女依然在努力的解救被压迫的变种人，来到一个俱乐部，此时周围的人都在观看一场决斗。进行决斗的双方是大天使和蓝魔鬼，蓝魔鬼被迫应战，不小心用电网烧焦了大天使的翅膀，就剩一边的翅膀好使了。魔形女关闭了电网的供电系统，然后二人顺利逃脱。魔形女和蓝魔鬼一起离开。画面再转到波兰的一个工厂，老万此时已经成为一个普通的钢铁厂工人，并且组建了家庭，生了一个可爱的女儿，三口之家其乐融融。过往的江湖恩怨早已随风散去。由于朵尔龙能力初显，还不能很好的控制，所以他的哥哥呼啦圈把他送到了变种人学校。再次来到如今的埃及，一个神秘的蒙面女子尾随着2名男子来到一个地下通道的入口。这个神秘女子是谁呢？没错，是教授的前女友对尖。对尖进入通道，来到地下，发现几个人正围绕在一个小金字塔周围，嘴里振振有词，好像是在进行某种神秘的仪式。突然，小金字塔发出金光，金字塔下的正是沉睡已久的天启。天启醒来，利用能力引发爆炸，震碎了上方的地面。震动的能量有多大呢？全世界都有震感，连身在波兰的老万都感觉到了。而且由于震动导致熔炉坠落，正在熔炉将要砸到一名工人的时候，老万发动能力救了他一命。变种人学校这面，年轻的凤凰女正在睡觉，凤凰之力开始觉醒，从梦中惊醒。凤凰女非常害怕这种难以控制的力量，在教授的安慰下才再次睡下。教授得知之前全球性的地震事件，感觉事情非常蹊跷，决定调查一下，开启主脑在震源附近展开搜索，恰好看到了对尖，得知对尖可能知道这次地震的原因，教授决定去 CIA 总部找对尖面谈。老万这边为了救人，不得已显露了能力，怕身份暴露，所以收拾东西准备搬家。但就在这时候，女儿不见了，找了一圈，发现女儿被当地警察控制了。显然有人举报老万，身份已经暴露。老万和警察交涉无果，决定自首换回女儿，但结果非常悲剧，警察不小心射杀了母女2人，老婆孩子一死，老万已然生无可恋，杀掉了在场的警察，然后仰天长啸。难道想平静的生活就这么难吗？没错，主角的生活就是这么难。想想当年狼叔的幸福生活，不也在一夜之间灰飞烟灭了吗？所以说主角是不能消停的。我是主角。此时天启已经破土而出，但沉睡了5000多年，周围的一切全都变了样。睡了这么久，连尿都没来得及尿，就开始在道上闲逛，开始重新审视这个全新的世界。偶遇了偷东西的暴风女，暴风女被几人围住，要砍她的手。天启前来救场，简简单单几下就干掉了4个人。暴风女把天启带回了家。天启仅通过一个电视就了解了他沉睡之后的历史，知道了原本弱小的人类如今正在统治世界，核武器是超级大国的生存根本。天启贼拉生气，决定重建这个世界，建立新的制度，然后再次统治世界。天启的习惯是找4个骑士保护自己，眼前的暴风女成为了他第一个目标，然后抬起了暴风女的下巴，把他的潜能最大程度的开发出来，顺便还给暴风女染了个头。自此，杀马特暴风诞生了。教授和呼啦圈来到 CIA 总部，找到了对尖，了解地震的情况。对尖把自己的调查结果告诉了教授。魔形女和蓝魔鬼这边来到一个地下机构，机构的主营业务是给变种人办假证和出售变种人的相关情报。业务经理卡利班给蓝魔鬼办了证，还顺便向魔形女透露了老万妻女被杀的事儿。魔形女听到这个消息，感觉情况不妙，立刻和蓝魔鬼赶往变种人学校找教授帮忙。魔形女前脚刚走，天启
启和杀马特暴风也来到卡利班镇。天启准备招募剩下的3个骑士，恰巧相中了这里的前台小姐灵蝶，用同样的方法开发了灵蝶的能力。此时天启4骑士还有2个位置，灵蝶带着天启来找大天使。经过天启的改造，大天使拥有了全新的钢铁翅膀。老万这边妻女惨死，回到工厂准备找举报他的工人同事算账，刚要准备动手，天启等人出现。老万此时一心报仇，说我不管你这个脑袋瓜子上插尿管的人是谁啊，这些人今天必须死。天启翻了个白眼，一个土遁杀掉了所有工人，然后带走了老万，来到了老万之前待过的纳粹集中营。天启把自己重建世界的计划告诉老万，然后加强了他的能力。老万加入4骑士招募完毕，团队建设成功。话说天启招募4骑士组建团队这个事儿，怎么总感觉有点怪呢？书归正传啊，教授带着对尖回到学校，来到学校的模型女把老万的事儿告诉了教授。教授说老万的事儿就是我的事儿啊，然后开启主脑开始寻找老万。此时的老万正和天启在一起，教授和老万的脑电波交流很快被天启发现了。天启一琢磨，这个能力厉害呀，然后反向连通了教授的大脑，通过控制教授把全世界的核弹头全部发射到外太空。教授的思想已经不受自己控制，所以只能让呼啦圈破坏了主脑。很快天启带着4骑士传送到学校，把教授连带着轮椅一起带走。呼啦圈上前阻拦，不小心引爆了主脑的功能装置，引起了大爆炸。此刻全校师生危在旦夕，好在快银刚好来到学校，因为上一部逆转未来中已经交代了快银是老万的儿子。快银的母亲怀孕之后，老万就离开了他。快银得知老万再次出现，所以想找教授帮他们父子相认，但是刚到学校就碰到了这次爆炸，咋办呢？那就救人吧。快银凭借自己的速度，在爆炸的一瞬间救出了所有人。所以说男人有时候太快也不是坏事，但是即使再快也没能救出距离爆炸中心最近的呼啦圈。众人来到外面，学校已经崩塌。这时几架直升机到场，飞机上下来的人正是大骗子，然后下令启动声波武器。除了距离较远的独眼龙、凤凰女和蓝魔鬼，其他变种人全部晕倒。然后大骗子带走了快银、模型女、大脚板和对尖。独眼龙等3人悄悄进入直升机，跟随大骗子来到研究基地。原来之前发生的全球核弹升空事件，大骗子很自然地联想到了教授，所以抓来4人逼问教授的下落。这个时候天启放大了教授的能力，让教授通知全世界的人，天启已经回归，准备好迎接新世界的建立吧。而教授留了个心眼，偷偷给凤凰女传达了一条隐藏信息，让他们去开罗找他。独眼龙等3人潜入基地，误打误撞地释放了被改造成 X 武器的狼叔。狼叔猛兽出笼，很快屠杀了基地的所有士兵。大骗子见情况不对劲，撩了，救出了快银和模型女等人。变种人学校剩余的战斗人员驾驶飞机开往开罗营救教授。天启这边已经利用能力重新建造了金字塔，一个人顶一个施工队，可以说是非常溜了。然后开始双线操作，一边让老万吸出整个地球的所有金属物质，以彻底毁灭人类文明；另一边带着教授来到金字塔里边，准备把意识传送到教授的身体里。教授本来还想口头挣扎一下，说就算你统治了世界，最后那些追随你的人还是会背叛你。天启微微一笑，说那你可错了，小伙，我之前的统治确实有点瑕疵，但遇到你之后就不一样了。有了你的能力，我就能控制全世界的所有人，谁还会背叛我呢？教授一听蒙圈了，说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么活该。此时 X 战警来到金字塔外面，天启派其他3个骑士前去阻拦，然后开始了轮回仪式。但是天启的这波双线操作有一个严重的漏洞，就是4骑士中除了老万没有一个能打的，单挑也不行，群殴还人太少。最后让蓝魔鬼救出了教授，大天使还坠机身亡，灵蝶也摔迷糊了。没错，最强变种人手下的骑士摔迷糊了。但猫总回头想了一下，也可以理解。唐僧收了4个徒弟，能打的不也只有孙悟空吗？天启走出金字塔，开始寻找教授。快银来到天启面前，利用速度优势把天启好一顿殴打。虽说天下武功唯快不破，但是天启不跟你玩武功啊，人家用的是超能力啊！很快就抓住了快银，踹断了快银的腿。小样的，看你拿啥跑！然后魔形女变成灵蝶的样子，给了天启一刀，但也没好使，也被天启抓住。危急时刻，教授突然想到一个办法，既然你能进入我的大脑，那我也能进入你的大脑啊！说罢，进入了天启的意识，在意识中对他一顿拳打脚踢，但是很不幸，教授还是不如天启强，然后被反杀了。天启一边在意识中吊打教授，一边在现实中锁定了教授的位置，正准备去抓教授的时候，2根钢筋插在天启面前。老万反水说：“你想动他，还得先过我这关。”说罢，操纵周围的一切金属开始攻击。然后独眼龙、大脚板也加入了战斗，可是无奈天启的实力过于强大，以1敌3，依然放倒了大脚板，控制住了独眼龙，然后一步步逼近教授。这个时候，唯一的战斗力就只剩下凤凰女了。教授呼唤着凤凰女说：“不要害怕了，我们已经没有退路了，释放你的能力吧。”凤凰女经过一番内心挣扎，最终勇敢地站了出来，放飞自我，释放凤凰之力，瞬间破防。
紧接着，老万用钢筋把天启穿成肉串状，然后独眼龙再次入场，释放激光开始烘烤天启。天启一琢磨，不行，我得跑啊，要不然要被烤成羊肉串了。然后拉起防护罩准备遁走。此刻杀马特暴风也突然反水，用闪电击碎了防护罩。凤凰女将凤凰之力调到最大，天启瞬间灰飞烟灭。最后，老万和凤凰女一起重建了学校。老万再次和老友告别，开启了新的流浪生活。其他的变种人则留在学校，开始了 X 战警特训，时刻准备迎接新的挑战。全剧终。到目前为止 ，X 战警系列电影已经做得差不多了，只剩下金刚狼2、3没有做。由于金刚狼2的情节和主线故事没有很大关联，金刚狼3又太过悲情，所以猫总决定以后找个时间做个狼叔特别篇，而剩下的这2部电影就不单独做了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就说到这里了，我是猫总，我们下期再见，喵。